婚姻与我毫无意义，我不愿成婚。如何抉择？你考虑清楚。内卫和大理寺缉拿嫌犯高秉烛，此人身系十余条人命。若有人肯提供线索，帮我们抓住嫌犯，我可以保证助他脱离贱籍，从此离开不良井。 绝不会放过你。三叔一约，六聘以下，两家的联姻岂能以正你的心情来做主？事到如今，不管你愿不愿意，都由不得你了。你给我听好了，我们河东柳氏，并非是让你阿爷开心的工具。杀害高秘者的凶徒在大理寺被杀，白良郎所负所灭，可是此人。白良郎，跟我走，放下！ 不想让他死，就不要过来。松手！不可能，说清楚。是谁杀了高秘者，又是谁杀了你阿爷，你应该自己去查。